美國總統特朗普宣布終止與加拿大的貿易談判，因為佢唔滿意加拿大嘅廣告。引述美國前總統列根反對關稅的言論，美國總統特朗普指出，加拿大嘗試通過一個大約1分鐘長嘅廣告，影響美國最高法院同埋其他法院對他徵收對等關稅的判決，行為可惡到極。宣布立即終止與加拿大的貿易談判，又重申了關稅對美國國家安全和經濟的重要性。廣告引用美國前總統列根1987年關於關稅嘅電台演講。美國前總統列根說，有人話對進口商品徵收關稅好似愛國主義咁，保護美國嘅產品同就業機會，但長遠嚟講，貿易壁壘只會傷害美國工人同消費者。全世界都知道，唯有摒棄保護主義，促進公平自由競爭，咁樣每個國家先可以繁榮昌盛。美國嘅就業同經濟增長岌岌可危。據加拿大廣播公司報道，安大略省政府花費咗大約7500萬加元，折合4億港元，過去2個星期喺全美多個電視台播出。列根總統基金會和研究所發表聲明，話安大略省政府無權使用呢段影片，將考慮採取法律行動。又話廣告透過剪接扭曲言論，鼓勵公眾觀看未經剪輯的片段。加拿大總理卡尼早前宣布，當地勞工和工業也受到美國關稅的打擊，再也不可能依賴美國了，因此宣布在未來10年增加非美國出口。目前加拿大超過4/3嘅產品都出口到美國。自從特朗普向加拿大徵收對等關稅之後，安大略省作為汽車工業嘅主要樞紐，受到嚴重打擊。汽車製造商 Stellantis 本月宣布，將其中一條生產線從安大略省搬到美國伊利諾伊州。